要猛得又有型良健，教治療何法規更長長變，心中被割酸勁不氣變遷，他偏以自稱欺忍着自變。 我准你亂命令前，偏偏只獨愛令我無明天。他已從我必顧及向前邊，高溫已產生些生命。君子在抱不吹不做亂言，他加上嘴巴給我作迷。 從我准你亂命令前，偏偏知道愛連我無明天。再為誰同我落嘴巴似結結，卻使早更不屈得光心變成詩。愛為着同我浪起合抱着面，卻比響我恨不的相思作流連。 11万人了，我们继续上人，继续点赞，家人们，点赞2000万，就唱一段好不好？怎么满公屏都是说不要唱粤语歌，我就要唱，我还要唱一首粤语歌，好不好？啊，夜色来，准备好？哎，夜色，夜色，夜色，你越不让我唱，我就越要唱，我就是这么叛逆啊，怎么办？来，准备好，等等来，一首夜色，准备好送给大家，我们赞赞继续往上冲吗？啊？ 2000万赞赞了，一起冲3000万了！直播间的家人们，我们把人气票丢一丢。来 ，Are you ready？ 准备好我们的节奏，一起挥动你们的双手来！哈 ，Come on！ 谢谢大家后面的朋友啦！来吧，享受这首歌曲，它的名字叫做《夜色》。如果你也喜欢 DJ， 那么走进我们的世界。今天晚上一起摇摆，跟着唐毅的节奏，全场的朋友 ，1 2 3 go！ 再次来这享受一下来自今天晚上大连西郊国家森林公园带给你的热情。我希望全的朋友借我们一只手，好吗？
是咱东北人的气质，豪横。咱们再次把屯屯还有八筒的关注一起走一走，好不好？大家好，我叫八筒，我在榜5号麦，喜欢八筒的朋友，榜5的加号一起点点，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叫屯屯，我在榜6的屯屯点点关注，谢谢。然后左上角来瞄准我师傅的关注，点一点。谢谢。来，我看看直播间想上台的朋友挥挥手。我来说一下我们的口号好不好？糖衣豆台。哎呀，东北人也知道我们的这个台词啊，全国都知道我们的口号啊，是不是？全国都知道。来，准备好，第一位上场看看。哎，这个小姐姐好好看啊！你们俩是一起吗？哦，是。她。哎呀，你是东北人吗？对。你拿话筒说。是的。你是东北哪的？哈尔滨。哈尔滨啊。这个美不美，家人们？哎呀，你这捧哏美不美？美不美？公屏扣一波啊！你好，你知道我们糖衣豆舞台是怎么上吗？知道啊。要清唱。你敢清唱吗？我试试。唱什么歌？唱《负心人》。负心人，我觉得好适合跟八筒唱《负心人》。来，《负心人》，预备，来一点啊！来，准备好，来，《负心人》，来有请。当初我们手拉着手，一同走在大路口，妹妹你对我说呀，千难万难跟我走。不是，他长得这么好看，怎么这个歌我没听过呢？我感觉，啊，来，哎呀，还没开始唱就上了，没办法了，这个美女就是有这个独天特厚啊！来吧，上吧！对你这个歌，等一下上来换一首歌啊，好不好？换首歌，来 ，OK， 东北的女孩子是真好看呢，家人们啊，是真好看呢。有没有东北的帅哥啊？哦，没有。东北没有帅哥吗？东北没有帅哥吗？来，帅哥往前来，帅哥往前来。我看东北帅哥是不是都跟八筒一样帅？来，你上来，你举手的双手来，不是你吗？你不举手吗？来，你好，你是东北人啊？啊，是。东北哪疙瘩？就辽宁的，就辽宁啊！对，来，你唱啥歌？哎呀妈，唱什么歌？唱不了，拜拜，真的是唱不了。来，还有谁唱？非常有勇气啊！不会唱歌都敢接麦克风。姐姐你要唱吗？姐姐你要唱吗？你买那东西或者拿走。啊什么？他不唱啊，就想拉一下我的手是吧？对，他喜欢你，想你，想我，宝贝儿，叫我宝贝儿。你好，阿姨，宝贝儿，干嘛看我照我啊你们？啊，哎呀，来，哎呀，阿姨，没事，阿姨爱我，阿姨喜欢我，她要抱我，宝贝的叫啊，阿姨，你关注我多久了，阿姨？在南宁。哦，那他南宁是的，南宁我见过阿姨，女儿是吧？女儿带的。今年来的。啊？好的，那个您能站吗？要不旁边拿个凳子。有什么是我们彩虹团不能听的？彩虹团不能听，只能我听。我跟你说，猴哥你都不能听，知道没有？现在直播间多少人？20万人来，这人气今天是怎么了？我要摔话筒了，砸话筒了，生气了。来，男生有没有？帅哥，你来啥呀？你来啊！你急。这来，这谁？哎，老板。谁是你老板？哎，这小子我认识。你认识啊？他这个总参加节目那个，好像网红那个，好几百万粉丝。好几百万粉丝啊！好几百万。直接上吧。辽宁的。辽宁啊，你也是辽宁啊？不行，没才艺不能让。我不会唱歌，我轻吹一个吧。吹牛啊？吹一个。他吹牛的啊？吹咋吹一个啊？
吹唢呐来，我帮你拿着，吹唢呐来，预备，稍微远一点，远一点啊，来，准备好来吹。吓死我呢！准备，吹啊！这个上吧，现场的朋友，好几百万粉丝呢，好几百万，100万粉丝，100万啊！我认识的，不止100万吗？对，我要为东北的爷们儿出战。爷们儿，别看他是说八筒你不够爷们儿，他要为东北爷们儿出口气。一会儿我跟他 PK，你 PK 啥呀？你吹呀，你还吹呀？他吹我唱，上嘛，上来！哎呀，我看看还有谁啊？还有谁啊？这都是新面孔啊！我天啊！你要上吗？你要上吗？来，你好，你是东北哪里人？我是沈阳的。沈阳的，来，哎呀，我现在你知道吗？每次来到东北，我感觉好像去了个好远的地方。来我的家乡。